朋友们好，在想，一到秋天就有腌不完的菜。今天我和我奶奶出来揪点沙葱，朋友们你们见过吧？就是这样子的，生长在沙漠里面的一种小葱儿。现在是花季已经结束了，要不然花开了就特别的漂亮。你看它要是在花季的话，就跟咱们花挺像的，啊，味道也是属于脆脆的。我奶奶说要拔一点回去和苦菜拌在一起腌了。前两天不是拔一点苦菜，今天就再拔一点沙葱。大村儿也出来苦菜可好吃。铁门前兰花银杏花，马上家放学一定要的去去家，天阳街流水要干脆利落，看这样它就不留根。这个沙村没有去年的大个啥？妈们，明年那个雨水高，长得又粗又高。今年这个你长得不高高。去年咱俩没来，前年来的。前年感觉高多了。你在冰地上坐着？没有，坐了个袋袋。不敢坐袋。要不然你会说屁股长疮也？从小吓唬大的。这怎么？你昨天可看我侯爷来了？把侯爷回复的啥的？好着了，老汉看个迷糊爷那些都挺好看的。你大姑那人去提前可来都看罢了。我一人跟你侯爷爷说着，我说姐姐说他跟我一大可了再到瞧得可来都叫人家学提琴。你看见你学提琴吧？一个妈呀都不清楚咋的。你说你爸爸腰上的那钢板都没去。这你两个和你妈两个受的苦可重了。我爸爸说他不想娶嘛，可他不想受那罪了。妈也打上，你非得娶不行。你爸爸投诉了嘛，说他不娶。你判算那不娶能死成了，和我哥叫的你到，哎呀，你爸那罪是受财了，你什么见？出医院歇回来，你娘娘那些都可来了，你大妈那些该都可来了，歇回来胳膊就肿粗粗。老先生没这亏天死难爬起来了，第二年给我转到南阳去了，我在哈克克住医院，还心里盘算把我高兴的，我说我还我那个人还站起来了。你头再过二年把几张账开完，多花上两千，或者北京或者西安大医院就个最大区别。差不多了嘛，这你该多久了？这该跟你婆婆该拿一点，你大老远的来了都要回家了。今天最起码都有三个小时过去了，都三个小时了。哦，这我咋最有手机了？咱没见到三个小时。你来这看太阳。哦，我回个，我做饭你拌苦菜的啊。哎呦，这咱可好来了嘛，直到三早早来来来。行了，台里面的东西哪能就完了？看，我们揪了满满的一筛子，现在就回家。太阳快落了，回家坐着吃饭，然后再腌沙村拌苦菜。看我老婆高兴的，就爱吃这个山货。怎么？这是说什么能力给你吃好的？是吧？哎，不是的嘛，奶奶就想吃了嘛。拉到什么能力？你好歹吃吃了嘛。一不小心给我倒了个实话。哎呀，孙子今天又帮我办个大事。这还叫大事？怎么了？门上噻，没有的。这单捏点，那单捏点，你看一套卷中一个洞。我们今天揪回来一些沙村，就准备吃一个沙村烙饼，炒个菜。奶奶，我再弄点南瓜粥啊。哦，我再削出来点肉，你爸爸弄点菜，你爸没肉。哦。
有啊。啊？你看我就种个白，再让你我老了白不对，你就也让就找我种弄。三村还苦菜两样，都切长一点，不要切的碎碎的。中午把海盐一撒，拌的硬硬的，叫三给这拉平平锅一装。奶奶把这点三村全拌上啊！你得跟你妈聊，你妈忙的顾不上卷根子，一天一个多手口忙的。放点花椒，再把它炸点蒜，更好吃。先待会啊。吃饭，爸爸得多会儿回来？头回来咱楼来吗？你爸看，出来了。爸走走，全部给喊楼到。五十多的人了，手脚跑了，我还不好好骂起来吗？我奶奶刚才给你留点啥圈，你回去把你那点福气也泡上。我们婆婆的就人家起来了，都起来了，饭会的吃呀。嗯，会苦菜可好吃。这是八戒是土豆菜。哎呀，这个猪肉这就香，就听话做还能可香，可也吃。我是卤鸭鱼，好吃，爸爸做的香。